甘蔗有含的一个幸福食品。爱食咱的将来好啊，迄个将来好这个哦，祛寒是最好。哇，咱这是迄个1000公尺高山所种的山梨姜，姜只是跟一般我们在市面上买的不一样，很香哦啊。这个老师在用那个营养火把它提炼之后，它是变温的。对，所以有的人呢都会误会说啊，我吃姜是不是伤燥热、伤手？哦，没有这个问题。它会把我的寒湿给带出来。哦啊，规个身躯就跟袂安尼白白。啊，硬正，啊，头壳安尼淡，我整个全身的气比较会畅通啦，吼。将来好，让你将来会更好。